我们坚定支持香港特区政府根据全国人大常委会决定依法履职。公职人员宣誓效忠国家制度，这是国际的通例。在美国，国会议员必须效忠美国的宪法。在英国，任何人拒绝效忠英国女王将无法就任议员。作为香港特区的公职人员，立法会的议员当然必须真诚拥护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基本法，效忠中华人民共和国香港特别行政区。没有任何一个国家会对包括议员在内的公职人员违背誓言、背叛国家的行径视而不见。西方一些政客对中方的无端指责，充分暴露了他们的双重标准。我们敦促有关的人士恪守国际法和国际关系的基本准则，停止以任何方式干涉包括香港事务在内的中国内政。任何对华施压、损害中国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图谋都不会得逞。